一条狗光着脚丫满山走，丛林挑战第6天。鞋呀还没干呢，干一干再穿。现在穿着还是扎脚啊，先光脚丫子吧。现在的丑骡子就这个样，现在属于是1/3，上边还有2/3。但是越往上去呢，它这个丑骡子呢面积越小，越好搭。下边是最多的地方，现在下边这地方已经完成了。今天的任务还是要搭建庇护所，开干，走，下山去找柳条。这刚整点柳条，下雨了，这天阴这样，赶快找地方避雨，快走吧。这天啊，说下就下，说晴就晴，你看只有晴天了。这江里头都是玻璃碴，干一身汗，洗一洗，爽。挺好，得捆上啊，拧个草钥匙，要不拿不回去呀。OK， 不行了，太沉了，老铁们，这活啊，谁干谁累。从江边扛到山上，累了歇会儿吧，休息一会儿，刷会儿抖音精选 APP。抖音精选上有很多和我一样的优质视频内容创作者。每一条视频都经过精挑细选，大家可以在抖音精选上观看各类优质视频内容。好了，歇会儿行了，还得开干。老铁们，今天第一天就搭这样了。这个时间段我该出去找点吃的了，剩下其余的活明天干。这就是我这2天吃的蒿子，先采一点，晚上吃。这个可好吃了，当地人管它叫把蒿，也有人管它叫冰破花的山菜。还有钓鱼的呢。一会儿进鱼期了，钓鱼的都走了，看看他钓鱼的走，剩下没剩下什么？哎，破烂一大堆，还有吃的呢，还有个锅。哎呦，这锅太好了，这正经八百能用。老铁们，这个锅我真是捡的，我知道你们不信。你们说这个锅是用还是不用呢？还行啊，全是吃的。这是什么？豆油，豆油得捡着，这东西都可以吃，拿过去。傍晚的夕阳是真美。老铁们，我回来了，捡着这么多物资，这以后可得省点吃。这物资不重要，主要是这有一个大勺。这一天累完了，走江边洗一洗。捡的茄子，老铁们，忙忙碌碌又一天啊，从早上干到晚上。今天的段子就拍到这儿，明天见，老铁们。